世界各地的会员朋友和订友，特别是从国内翻出来看我频道的订友们，你们辛苦了。我的频道刚好四周年了，也恰逢我国人在桥底下钓到了条四斤的鱼。是三斤多吗？不是，还有条小的，斗起来算不就是四斤了？那你干脆整个鱼缸都算进去呗，有40斤。也不是不行啊，你去买螃蟹，数数也是算钱的呀。正经点咯。无所谓了，总之是四周年啊，我写我堂客给大家唱一首《钓之风景》。钓钓钓钓。恋之风景，恋之风景，以之庆祝四斤啊，不，四周年纪念。感谢世界各地的会员朋友的支持和订友的订阅，有你们订阅真好，愿你们每天都过得愉快。好不容易走你走过的楼梯，玩你玩过的游戏，做你没做完的事，这条路我也觉得好熟悉，所以我有理由怀疑你住过这里。但最可惜我还没见过的，不可在一起没记，跟你有关的回忆，原来未算了解你，使我看不起自己，没有与他方拥抱过你，怎算离经心与死。你的回忆在哪里，让我为你好好收集，踢球和钓鱼已经成为我唯一活下去的动力。恋爱的风景，踢球，钓鱼，不是那个节奏不够长，我还加个喝酒了。人生于世上有几个知己，多少友谊能生存。多少友，哈哈，拜拜。